兄弟们，这组电池给大家看一下哈，这个已经是焊好的了，已经焊好的电池啊，待会再上正片哈。啊，这个工艺是这样子的，1.5的铜铝复合片哈，啊，然后带这个裂片啊，然后呢，上面的还原板它已经是雕出来了，2.0的，现在是雕了2.2、2.3的一个深的一个凹槽下去。这种工艺呢，如果说咱们门店或者手搓都很少用啊，到时候这位兄弟还是别出心裁的做出来了啊，5、6个厚的铝板，然后加上这块钣金过来上螺丝，哎，有效的把这组电池给它压紧了啊，你鼓包都撑不烂，对不对？啊 ，OK， 现在上正片，免费焊泥垫啊，免费焊泥垫。今天呢，这位兄弟呢带过来的这组呢是宁德的，宁德114啊，麒麟的电芯啊，大家可以看这是T4的哈，T4电芯都刨过了哈，啊，就是拆机电芯嘛，啊，22上下来80伏，114安啊，装在这个小牛上面了哈，啊，现在用这个呢是1.5的铜铝复合片啊，然后这个电芯的话呢，现在市价差不多是170一个哈，170片哈。啊，这个咱们看我视频的都是同行啊，这个给大家一个参考了啊。然后我们现在使用的功率呢是1250瓦啊，刚刚调出来的功率，速度是20啊。究竟焊的怎么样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现在上面已经摆好了，现在就开始焊接了，按下去。牢固哈，没有，压住就行，压住就行了。打到塑料了吧？对啊，打到塑料了吧？啊，你得看好，不要打到塑料。由于这个麒麟芯有中间是有铜的哈，中间铜两边铝的，有一个电极啊，所以说现在都是打一横一横的打啊。刚刚那里是打到塑料了，所以说有点炸焊哈。